伴随交织的日子，我侨生校友会筹备会长陈玉佳，期待我们共同展现正修人的精神，扬名海外。再次用热烈掌声恭贺侨生校友会筹备会正式成立，请大家坐上时光机，拉过往昔，再次玉佳筹备部毕业仪式。首先在这边恭喜你们在这边完成高职端的三年，再加上我们大学端的四年，终于七年的这样的一个学习过程里面，在今天终于要毕业离开校门，走向你人生的另外一个旅途。那我想在这个七年当中可以说是非常的辛苦，我想在这个过程里面你可以学习到很多的专业，尤其这个不同的一个跟你们的母国文化背景的学习的这个情况之下，你们付出的辛苦，但是你学到的更多，那有一些回到你们的祖国母国的地方也都会有非常良好的发展，那像产业界里面的有的都已经当到政工人士，或者是有的在这个部门里面呢，当直接的一个领导，这个最重要的就是你未来的人生的一个规划。我们希望你能够好好的来规划出你未来的人生。想秉持着“天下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”，绝对你们可以来努力把克服它，在未来的这个人生里面呢，非常的灿烂光明，一帆风顺。也祝福我们所有的贵宾跟家长们的健康快乐，谢谢。今天我感觉到很荣幸，因为能够站在这里代表毕业生告别大学生活。这几年里，我们一起经历了无数的挑战，收获了丰富的知识和宝贵的友谊。今天站在这里，我们满怀着激动和感激的心情，共同庆祝了我们人生中重要的一个阶段，更是迎接崭新的未来。在此我想感谢侨委会给了我们许多的奖学金和帮助，也想感谢正修科技的老师们这四年里的教导和鼓励。我们要勇敢地迎接这些挑战，坚持自己的梦想，努力实现自己的目标，追逐自己的梦想，创造属于我们的未来。最后我想跟大家说一声毕业快乐。